感谢关注。哈萨克斯坦长期以来在前苏联的计划经济体制下，农业部门靠国家输血过日子。转向市场经济后，国家对农业的特殊政策取消了，农业部门成了欠债大户。农业部门的债务已相当于自有固定资产的5到6倍。另外，农业职工工资低，一般只相当于工业工人的30%。由于待遇差，年轻人和有技术的人纷纷离开农业岗位，去其他部门谋生。一缺资金，二缺人才，三缺政策，农业萎靡在所难免。而独立后，哈萨克斯坦在改革全国经济体制的同时，也对农业体制进行了改革。首先，将开荒以后建立起来的一系列大型国有农场和其他国有企业、农业企业改为了小农场、农户经济和农业合作社、股份有限公司等非国有制形式。在政府三令五申之下，改制工作表面上进展很快，但并没有收到预期的效果。各个农业单位为了应付上级牌子换了，经营方式并未发生变化。有些国有农场分开了，但新建单位缺乏必要的物资和生产条件，包括农机不足、缺少贷款、赋税重等，生产无法正常开展。农业体制改革之后，与之配套的机制，如税收、财政、价格、形成及收购、加工、农机服务、生产资料供应等社会化服务跟不上，有的甚至出现了坑农、骗农。此外，还有存在人为抗拒改革的因素。1998年，哈萨克斯坦农业部长承认，农业私有化是形式的，没有真正的。